美丽的陈明真，啊，我最敬爱、我最心爱的陈明真，今天呢当着台湾红不让啊，因为我想今天打电话也不是我打的，他要骗也不是我叫他骗的，但是呢你也误会我，但是不管这一路走来呢，啊，我看到这个明真啊，从当歌手到演戏，到最近呢我们看到他这个最卖座的写真集，我看到你真的很开心，啊。如果说我们也结婚的话，我会选择你啊。明真，真的抱歉啊，对不起啦，我以为是你，我想真的说真的，因为交情够，然后你知道雅芳姐啊，平常也很少跟人家开玩笑，所以我本来我想你可能会直接就讲说，我发誓我绝对没有说，那我任务就达成了。我没想到说你，因为你一直没有说，然后要激发你讲我发誓，你知道，所以刚刚这个也许让你觉得就是误会了，你真的不要难过，雅芳姐最疼你了，对不对？真，太小声，我听不到。真，干嘛？真是抱歉。太小声，我听不到了。抱歉，要讲大声一点。真是抱歉。今天呢，这样的一个场合，我知道，你看你现在又哭又笑，黄狗撒尿，对不对？多好玩！我也曾经对我妈妈情绪失控过。我跟我妈讲说，我巨当你的儿子，我太累了，我觉得这样被你们误会。我也算是这样做过这样的事情。好了，那好不好？你不要再难过了。你打他吗？雅芳姐，来，我们来是不是来换你来选一下？换你打。换你打，也是跟你啊。我选我一个这个幸运号码，好不好？怎么那拿幸运号？3号是我的幸运。3号哦，一。谁会跟你讲我发誓？来，吴中德吴先生来。我发誓，永远爱你。然后就打给谁？我想打给这个陈明真，好不好？打给他。陈明真啊，不讲一下，你跟陈明真怎么那么熟？哦，因为我们拍戏常见面。哦，你们一起演一个？不是，这吴导演导的戏，他常去探班。陈明真是演吴导演的戏，是吗？我跟他一起有演，我有演、啊，我有演过是、演他的，你们只是单元啊。陈明真对啊，可是我演蛮多单元，所以蛮多单元的，是。怎么讲到都会讲到吴导演去、啊？他在家、啊，陈晨电话你要不要记一下？我知道他今天早上拍戏拍到7-8点哎、欸，这个时候还在休息，我怕吵到他。他可能睡过头了，因为我早。喂。喂。嘿。明真吗？对呀、雅芳姐。嘿、我雅芳姐。嗯。那个，其实我昨天就想打电话给你了。你现在在哪里？我现在这个人在家里。家里呀、对，我昨天本来就想打电话给你，可是我跟你讲，我真的心情很不好。为什么？心情很难过。难过啊？对呀、怎么说？你记不记得上次我们拍那个灵异事件的时候，有个单元叫夜半歌声？对啊。你记得那时候不是那个戏里面因为需要清唱一段歌曲吗？嗯，那我知道啊。那我不是有唱一首我的新歌叫 Give me a one more one 号？对。你记不记得？记得啊。对啊，那时候你不是还夸说这个歌很好听吗？对啊。可是啊，昨天我听公司的这个同仁说你是背后在说我，说你什么？说你说我这个歌唱的那么普通，怎么现在还有人找我管唱片？真的假？怎么可能？所以我听得好难过啊！怎么会？那天你在那边唱的时候，大家都屏气凝神在听你的好歌喉哎。而且那个歌那么好听，我其实我蛮喜欢的啊，真的、我都还会唱，我怎么可能会去说你呢？对啊，因为我觉得像今天如果这句话是别人讲的话，我就不会那么难过。可是因为是你讲，我觉得我们两个交情够嘛，对不对？你应该不会在背后这样说我啊。我真的不会啊。你真的？我真的不会啊。真的不是你说的吗？那他们怎么背后会这样说，指名道姓说是你说的呢？我不可能在背后说人家坏话，你知道我这个人就是这样子啊，我什么事情当面说，我才不会在背后说人家嘞、我也知道是你不可能，所以我今天本来昨天想打电话给你，可是我怕你拍戏会影响你的情绪，所以我就忍到今天你收完工了，所以我说我当面问你，我才你跟我说没有，我就相信没有。其
今天早上才收工了，你知不知道？我知道，每天都这样拍到早上哎、欸。可是我跟你讲，我不可能说这种事情啊！我每天拍戏都已经那么累，哪有时间去讲那些细节、闲言闲语？公司的人大家都处得还不错，怎么可能会有人背后这样重伤我？不会的啦，我不相信。你要我怎么相信你？其实现在，你可不可以让我很放心说你真的没有说？明真，小芳姐，你啊，跟五哥两个人都这么单纯哦，对我那么好，可是你都还会这样误会我，那表示说我做人真的很彻底的失败。哎呀，明真，我跟你说，我其实。我觉得每次为什么好像这个圈子里头背后重伤人的人多的比那种默默耕耘做事的人更多，可是偏偏大家就会去相信。我真的知道你很好，如果说今天我知道你就是这么好，我才会打这个电话来，要是别人我就不打了，你知道吗？因为我觉得你那么好，你绝对不会说这种话，对不对？对，我绝对不会说这种话。那你要不要发？我跟你讲，有一个方法可以证明我的清白。什么方法？我现在就跟小芳姐讲，我从今天开始我就退出台湾灵异事件，我不演了，我今天就退出。明真，天哪！我告诉你，不要笑得太重了。我告诉你，他真的很认真，我告诉你，真啊！赶快打电话，赶快打电话。我告诉你为什么？哭了。为什么他会相信？因为我平常拍到早上，很少开玩笑。遇到这种事，在家里哭了。还在笑？没有同情心。重新。我药下的太重，他就只要说个我发誓就好了。其实，拜托我发誓，我没有讲到这个话。然后就是不讲嘛。天，就是因为平常我的个性就是很少开玩笑。喂，明真，明真，你不要哭，对不起，雅芳姐，对不起你，因为我在录台湾红不浪。雅芳姐，我跟你说啊，我真的最近宣传太累了啦，太密集了啦，我觉得我自己好像是一个机器，对不起，我太激动了。明真，对不起，雅芳姐，很对不起你，因为我在录台湾红不浪 ，call out。好不好？对不起，我跟你讲，你真的这样太不应该了啦！你明知道我的个性，你还要跟我开玩笑。我跟你讲，明知因为我不要演了。我跟你讲，真的太累了，我真的那么辛苦干嘛？然后到处还要这样子被误会，我不要演台湾灵异事件了，我真的不要演。明真，你还没听清楚，我在录台湾红不浪 ，call out。明真，芳姐跟你没有这个交情，开这个玩笑吗？你真的生气了吗？陈明真，明真，我是哪哥啊？陈明真，我是陈弟啊。明真，我找你做晚会啊。明真姐，快点80,000啊，不扣税啊。我跟你讲，我要退出了啦，我再也不要上了，我永远都不要看到你们了，尤其是奶哥你了。为什么你尤其不要看到我，明真？明真，我说我花钱，我对我那么好，你还这样联合起来整我？明真不是在整你，而是他们要我一个题目讲说我发誓，只有一个题目。所以呢，我本来以为你会很容易讲说雅芳姐，我发誓我绝对没有说，所以我想我就很容易达到这个。对啊，你这时候情绪比较脆弱，他本来想说你会很轻松的说，哎呦拜托，他因为交情很熟嘛，哪知道你今天情绪比较低潮，对不对？这样子雅芳姐都好难过，只是timing不对而已啦，并不是说故意要恶整你，你应该很轻易的说，我发誓我才没有嘞。应该以你的交情会这样想吗？不过说真的，我想明真会，我很难过。明真我知道，可能是因为雅芳姐从来没有开玩笑，对不对？你是不是因为这样？所以你不管了，我跟你讲，我要你们三个人跟我道歉，道歉，明天就一个一个来，一个来，我要你们三个人跟我道歉。好，一个来，先，我先。他说尤其我，美丽的陈明真，我最敬爱，我最心爱的陈明真。今天呢，当着台湾红不浪啊，因为我想今天打电话也不是我打的，他要骗也不是我叫他骗的，
但是呢，你也误会我。但是不管这一路走来呢，啊，我看到这个明真啊，从当歌手到演戏，到最近呢，我们看到他这个最卖座的写真集，我看到你真的很开心，啊，如果说我们也结婚的话，我会选择你啊，真的，我也跟你说过，对不对？第二个是我可以说了吗？明真，我这样可以吗？啊，明真，啊，这样可以吗？可以啊，我可以。好好，乃哥家好像老来子哦。一个一个来，一个一个来，好不好？接下来，雅芳姐，敏真，真的抱歉啊，对不起啦，我以为是你，我想真的说真的，因为交情够，然后你知道雅芳姐啊，平常也很少跟人家开玩笑，所以我本来我想你可能会直接就讲说，我发誓我绝对没有说，那我任务就达成了。我没想到说你，因为你一直没有说，然后要激发你讲我发誓，你知道，所以刚刚这个也许让你觉得就是误会了，你真的不要难过，雅芳姐最疼你了，对不对？来，归你了，归你，我来，我来。你干嘛？真，太小声，我听不到。真，干嘛？真是抱歉。太小声，我听不到了。抱歉，要讲大声一点。真是抱歉。今天呢？这样的一个场合，我知道，你看你现在又哭又笑，黄狗撒尿，对不对？多好玩！我也曾经对我妈妈情绪失控过。我跟我妈讲说，我巨当你的儿子，我太累了，我觉得不要被你们误会。我也是曾经这样做过这样的事情。好了，那好不好？你不要再难过了。那我带你去接你出来吃中饭。对啊，你怎么晓得我还没吃饭？啊？好，那我一件事情要跟你们讲。好，哦，快快快，好好说。既然你们都道过歉了，啊，那就表示说我的戏也演完了啦。那我跟你讲，我哥交给我的任务我已经帮他完成了啦。啊？什么？你知道啦？我跟你说啦，不是，你知道我昨天拍，你知道我今天拍到今天早上凌晨四点快五点，我哥叫我打电话叫我还开车去公司，哎，不能让人家回家。他说呢，我哥知道雅芳姐今天要上那个台湾红不让的节目。他就交代有几个，大概交代雅芳姐你可能会打电话给他的几个人，说呢要我跟小小跟台湾红不让开个玩笑，哦，真是演技一流啊，真是道什么歉啊！我跟你讲，我收回来，那先把我收回来。你听我讲，他说我们上次呢被你们红不让那个季晴啊，在红不让中打电话借50万块，他说五哥还交代我说。新年到了，礼尚往来，要整，大家一起来整嘛！啊，这个明真你演技太棒了。他说：“今年我任务太重大，没有睡觉，我还要来想要怎么整你们。”他说：“如果我骗不过你们哦，他说我不要当他女主角了，你知道吗？”我真的，真的，完了。那现在我跟你讲，那下反过来，我跟雅芳姐还有徐哥、真哥，该你道歉了，不接受了，不接受了。你们一个小小的玩笑，好好，本来都是你们台湾红不让整人的，为什么不能让人家开你们玩笑？我们现在是老狐狸碰到金光党。好了好了，我跟你讲，雅芳姐的歌其实我们都听过的啦，说这种话其实是根本不可能的。我们一致赞赏雅芳姐的歌声是可以媲美邓丽君的。是，怎么可能会是说出这种话呢？好，待会有机会就要清唱一段哈。好，非常谢谢陈明真啊，谢谢谢谢啊。拜拜，我们的任务失败，他任务成功，你看厉害吧？真的，我讲也好了哈。有时候常常观众朋友说，哎呀，我们打电话了，往往就是都是电话呢去整他的好朋友啊。但今天反过来一下，也让大家平衡一下。真的，我问题是我们现在不平衡，不是？道歉道歉。我们吃中饭，我就被气流呛死。对啊，现在我们是中午不到一点钟，你看看还没吃中饭。好，今天我们的口号不挡了，哎，不管怎么样也相当的成功啊。来，我们特别谢谢两位啊，谢谢我们陈小芳姐。